师，今天要跟大家介绍我们的彩绘风车。那现在就来教大家怎么做我们的彩绘风车吧。首先呢，拿出这个空白的我们的风车的纸，然后在上面先涂好颜色上色，好，假装我已经上好色了。然后接着我们要把它组装起来。有没有看到这上面有4个洞？2、3、4，然后就抓着这4个角角，这样子。洞要对着洞，这样子抓好了之后呢，有没有看到下面这里有一个洞？我们要把它对齐到下面那个洞里面。有点难对齐，等一下哦。好，然后如果都对齐好了之后呢，我们再拿订书机把它订起来。订起来之后呢，就会像这样子。已经订好的，好，那我现在要来把它打开了，我们一起来组装我们的风车。看订好了之后就会像这样。好，那首先呢，我们先把这个盖子放到这个管子上面，然后再拿出这个风车的固定器，把它装在这上面。接着再把我们的枫叶绑上去。最后呢，再把这个另一个固定器也把它固定住，这样我们的风车就完成了。那现在可以跟老师一起去试试看这个风车吧。大家快来1点找我们一起玩吧！有在转。今天要为大家介绍的是我们的彩绘玩具彩绘飞机，然后现在这个是全新的，没有上过色的。好，现在要来给大家看看我们老师做的成品哦。你们看，这个是我们老师自己画的小朋友最喜欢的卡通 Super We 的系列，这个是杰克，这个是保罗。然后我们现在要来教小朋友怎么样组装这台飞机，先把它拆掉哦。这个飞机呢很好上色，组装也很简单，所以只有3个步骤而已。所以我们现在就来开始吧。有没有看到这上面有一个大的洞跟一个小的洞？然后我们的配件有一个大的，一个小的，所以我们大的要对大的哦。好，现在可以这样子。我们先大的对着大的洞放进去，放在中间的位置就可以了。然后另外一个小的也放进小的洞里面，放在中间的位置。好，最后一步很重要哦，因为我们这台飞机是保丽龙纸做的，所以它很轻。如果没有放上这个的话，飞机就会没办法飞行。所以我们要把这个放在头这边，把它插进去。这样就完成咯。那我们现在就来去试飞，看看我们的飞机可以飞多远吧。那我们现在就要来试飞我们的飞机哦。嘿，哇，你看这台也飞很远，也是飞第2台了，飞过去。飞机飞得很远很厉害呢，喜欢飞机的小朋友赶快来运田找我们一起玩哦。